中秋节将至，为了让长辈们感受到中秋氛围，吉木乡嘉兰文化健康站16号是带领长辈们制作芋头酥月饼，让长者们从过程中了解月饼制作过程，也能活动手部以及大脑，让长辈们做出一颗颗月饼之后也充满了成就感。老师教导长者们面团搓揉包馅料的技巧。中秋节即将到来，金峰乡嘉兰文化健康站为了让长辈们感受到中秋节氛围，16日带领长者们制作芋头酥月饼，从油酥油皮都由长者自己搓揉制作，再包入豆沙与芋头馅料，就完成一颗颗的芋头酥，让长者们从中获得满满成就感。亲自做自己要吃的，也可以分享给父母们，给老师们看我们做的月饼后很有成就感。吉木乡嘉兰文件站今年选择制作芋头酥月饼，虽然过程较繁杂，但从中让长者了解月饼制作过程，也能活动手部与大脑思考。我们是制作新的口味，就是芋头酥，那也在这个做月饼的过程当中啊，在抽揉也可以刺激长辈的那个手指的神经，那也可以让长辈，因为它这个是层叠效果，所以也可以在这个过程里面训练一下长辈的脑部的活动，让他们透过一个一个的步骤去层叠起来。长辈们借由自己动手做，可以吃得健康又安心，回到家还能与父母孩子们一起制作，感受浓厚中秋节氛围。记者王杰，金峰乡报道。